天当他需要的时候，他就从我这边获取他想要的利益跟好处；当他不需要的时候，他就把我们往旁边一脚就踹走了，踹开了。这就是国民党看待一般民众的心态，他们从不尊重民意，在他们心中其实基本上是没有民意这2个字的。民意只有投票那一天，对，他以后那投票的这个过程，这个是骗票的过程因为对于国民党而言，选票这件事情，这个是走过场，权力一直都在他们手上，他们只是要骗我们把票投给他而已。所以对国民党来讲，他们才不在乎民意。那之所以现在他们要站出来啊，送车的送车扫市场的扫市场，那不过就只是为了保有他现在的席次，只要让他们躲过这一次。徐巧芯说啦，他会加倍奉还，而这种会加倍奉还的国民党籍立委，绝对不是徐巧芯一个，因为接下来只要罢免失败，他们基本上就是吃了无敌星星，